Yeah， 你是否曾渴望得到自由？这自由却从来不如自己欲取欲求。于是你愤怒嘶吼，在这荒谬的世界犯愁，望有天能够出头，受够了苟且乞求。你又是否明白追求自由所知的宗旨？贯彻了自律之后，你还会去竖起中指？亦或者你能避免使用偏激处理方式，在将至的暴雪之中背着上天发誓，让时空再转一个圈？倒退个20年，我从咿呀学语认字时取学步蹒跚，体验了人生变幻，尝尽了苦辣酸甜，在20年后毅然决然走下这座天山。我艰难的旅行作为冥想课的仁义，在当下的时代不凭记忆却凭人气。我目睹一个一个走向泪海潇洒之际，我依然遵循我的原则，做到仁者无敌。拼命啊，我几乎没日没夜拼命。清醒啊，我几时不曾保持清醒，书写着陈词滥调，唯独孤单又苦恼。祈祷手握的武器也源自于喜好，我能够咽下这口气，再扛起所有重担。花开过遍地都是残留下的落叶花瓣，香味在继续发散，我还在继续征战，为你我他的未来创造一片光环。为何纠缠？为何不满？为何要如此糜烂？有多不甘？不甘平凡，浪迹天涯都看淡。面对残疾人在身边徘徊，不予死心，下种不可一语，病都变得没有意义，也许是一种领悟。生命在支配生命，有你有他有我，轮回着因果报应，都是谎言，自古多薄命，英雄该薄命，把属于我们的一切一定一并发号施令。对待清醒的人都说无意，自然心领神会，亏欠无意伤害过的，那我自愿负荆请罪。但偏偏总是有那么多张伪善的面孔出现在你的视线，说不清有道不明的假人假意，行为你又相信哪位？平心而论，你是否感受过真正的自由？驻留着破败不堪的一整个小学诉求，做个顶天立地的士兵，向我不死不休。在我的墓碑前，你记得白马青红之酒，我就是做自己的街头小贩，就是不是挤满能一招之敌。